到新闻大追击的节目现场。其实在面包里面添加这个人工香精哦，当然对身体是有危害，但是很多人都说它可能会比较容易造成这个有过敏原这样的一个状况，但是毒物科医师也说最严重可能还会造成你的肾衰竭。哇，这听起来就有点恐怖了。那天兰姐是不是想说，虽然说这一些香料是合法可以添加的，但是吃多了确实对身体是有害的。以前我的小孩在念国小的时候，因为那段时候我在上班比较忙，所以他们常常早餐呢都是爸爸带他们出去的时候就在家里楼下的面包店呢，就是买一些，尤其他特别爱吃面包，什么像芋头面包啦、红豆面包，他说他每次一上学就买四个，然后早上吃两个，然后那个中午下午的时候午休一起他就再吃两个。他说他那一段时候哈，我就觉得很奇怪，那个气喘哦，呼吸就很急促，然后一直打喷嚏，我们过敏体质，然后就是，那有的时候我如果吃楼下那个面包，我会觉得皮肤会很痒，痒痒的。对对对对对。后来我就有去看过免疫科医生，医生就说，你如果吃到的东西里面有太多的人工添加物的话，对你的免疫系统啊，会可能会造成就是不良的这个影响。那后来我就跟小孩讲说，那以后就不要再去吃那些东西了，是，然后就去买那一种，就是那种欧式的面包，比较贵的，但是里面的那些绝对不会说整个里面的味道都是那个葡萄干的味道，它是只有葡萄干接触面的地方有葡萄干味哈，就是那种比较初始的东西，是，那自自然然它这些状况就没有了。哦，了解。所以对于代谢掉了过敏的这个状况，其实是你觉得非常立即的，就对了。是。当然你天安姐也说，因为您对于这个美食有非常专业的一个见解，你说其实经过很多店家，你过去可能是要捂着鼻子过去，因为它真的是香的太奇怪了，是不是有这种状况？其实很容易辨别的啦。对，因为像我最近这几天都在谈论这个问题，碰到那些教授们带着那个香精在旁边，我就觉得我已经快晕倒了。今天还好，我们今天这个香精还好，只有一瓶哦。真的，我就是对这种。对这一类不自然的东西，我是非常敏感的，因为我自己鼻子有，尤其在我们台湾哈，尤其是那个呼吸道哈，过敏的人非常的多，所以我是觉得香精真的是要慎用，它好用，但是一定要慎用，你只要是适当的善用它，而不是滥用它的话。我觉得对业者自己跟对消费大众都好，对，是要适量啦。因为这一次这一个胖达人事件，很多人就会说，其实他如果比起之前的塑化剂啊或毒淀粉啊，那时候比如说毒淀粉吃多可能需要洗肾，当然这一次虽然说是会过敏，但是感觉或许很多人会觉得说，病好像没有会这么严重。那究竟为什么胖达人被这个台北市长郝龙斌打得这么厉害，现在哇流言满天飞哦。月儿姐，是不是还有人说有所谓的阴谋论啊？很多人就要看说这家公司为什么在几年里面，他公司登记的名称一再的更换，对，然后他的股价怎么可以从50几块、70几块、100多？然后董娘是不是在4月份之后，马上那个几千张的股票就释出了？这是不是有预藏了什么样的阴谋？坦白讲，他强调的是纯天然，我们真的看不出来他到底是不是有什么阴谋哈。我还在半开玩笑说纯天然啊，看我的长相就知道了，纯天然啊。那我朋友笑说，对啊，一看就知道没有人工，好像说我不够漂亮哦。所以我们在判定那个纯天然的时候，可能我们要回到那种东西，越粗糙的东西可能是越好。但是所谓的阴谋不阴谋，坦白讲我们消费者真的不知道。可是我比较愿意乐观的去看待这件事情，因为过去刚才主持人讲到什么塑化剂啊、毒淀粉啊、起云剂这些，我们都重重的给它打下去，可是都轻轻的给它放下。对啊，有什么法则吗？似乎也没有看到。那这次郝市长要说，诈欺一定要告他诈欺，你要赔偿3倍，太好了。现在亲爱的朋友，咱们去吃面包应该很安全，大家大概不太敢放香精，那也不要再去苛求说一定要很香的我才要去买哈。可是我觉得回到消费者的权益上面，生意人啊，你们不要只要在玩你们的股价、你们的股权哈，只要赚你们的钱，那个良心拿出来，纯天然的良心还是要拿出来。对，这东西吃了以后，不要以为现在大的面包店富丽堂皇啊，好时尚，开一开以后，左右邻居我又不认识，收掉就收掉嘛，一点也不欠人。人情跟我们以前邻居开的面包店，你要是做了不好的面包，你会被邻居那个口水啊很多，会吹牛啊就给你喷死了哈，他就不敢乱搞啊哈。所以现在我们可能真的要改变一下观念，有些太过多的、太膨胀的说法，
你恐怕自己要有合理的去怀疑一下。嗯，好，纯天然看不看得出来，看我就知道了。这个就是纯天然，非常纯天然啊。但是那谢老师哦，那经过这一次这个胖达人事件之后，虽然我们刚刚在节目当中也说了很多这个面包店不能说的秘密，但是经过这次事件哦，不晓得在业界你们有没有一些检讨声浪，还是觉得说政府这次也太大小题大做了吧？哎，会是这种感觉吗？谁的妈妈讲的话？我没有影射谁，但是我不晓得说你们专业人士到底怎么看这一次的事件呢？其实这一次事件，我觉得也给社会大众跟消费者一个很好的一个教育，就是不要太去要求说哦，我要的东西就是要多好看，嗯，或是它多香，或是它丑丑的不好看之类的这样子一个东西。其实相对性的，你这些一直对店家去抱怨说哦，你们做的不够香、不够好吃、不够诱人，反而你会造成业者要去为了能够讨好所有民众想要的东西而去添加过多的所谓的这些额外添加的东西，嗯，为了只是要去讨好消费者，真的，那真的而且你也深受其害，你也被消费者这样质疑过，被人家骂了，芋头一点都不香，对不对？ 对， 对。那天姐想跟你请教，那你会不会觉得这一次很多人，当然有两派啦，一派说因为他不够诚信就不诚实，所以一定要罚到底告到底，但是另外一派说还好吗？就过敏吗？有必要打成这样吗？您的观点呢？有些人说赔三倍，这家公司就让他倒闭吧。你认为这样的说法会不会太过严重了？我倒不会看他一家公司会不会倒闭或者怎么样处罚。我比较关心的是，经过这件事件以后，我们的消费大众对于这个食品安全是不是有真正的那个深刻的认识，还有会不会这件事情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就像洗云剂、塑化剂，然后那个毒淀粉一样烟消云散，大家又忘记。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政府能够真的能够随时去抽验，这样会提醒我们的业者，就是说很谨慎，也能够保障消费安全。对。但是其实哦，就像刚刚讲，很多人哦，因为就有很多派说法，有些人就会说，哎，为什么这一次台北市政府要这么重罚胖达人呢？因为我们听到台北市长郝文彬他就出面说，你欺骗消费者哦，难道就不严重吗？但是我们看到这一次，没错啊，因为做生意最重要，当然就是要讲求信用。一旦你的信用就是破产的话，你要花很久很久的时间才可以找回消费者的信心。我们休息一下，马上。